今天我们修好4160的阿兰 Model Cobra 的原装的，然后我们要加锁匙，这些都是修好的哈，有一些已经加了，现在我来加一个，我加蓝，加蓝，加 Touch Key， 加 Touch Key， 好了，那我们测试啊。测试了，锁开，锁开，我们再锁它，然后我们 Touch Key， 这把是没有反应的哈，这把是包括里面用的。Touch Key 就好了，谢谢大家。